为了能被吃掉，他不惜以1世轮回的代价跑到了越南，遇到了什么都能吃的当地人，而且这种刚从娘胎里取出来就直接用来炭烤的小乳牛，正是师傅的挚爱。来到事情的开头，为了感谢师傅多年来的抚养和精心照顾，这头刚成年的小母牛虽然不能以身相许，但他却以另一种方式进行回报。只见他在不经意间将一坨东西给排出，这是母牛的胎盘，在当地可以算得上是炙手可热的食材。都说母债子还，为了不浪费母牛的一片好意，心善的师傅也不得不勉为其难的接受。只见他快速的将还在襁褓中的小乳牛给取出，再考虑到任何多余的清洗操作都会致使小乳牛原始风味的流失，因此刚取出来就要立即放上烤架，用炭火进行炙烤。在国内这种做法可能会引起我们的口诛笔伐，但在越南，人与牛之间的感情到底有多深厚，到口就知道。在炭火高温持续的炙烤下，小乳牛也逐渐披挂上一层焦红的外衣，这也意味着是出炉的好时机。刚出炉香气腾腾的烤乳牛就这么趁热来上一口，真的好吃的停不下来。